爆头。那你喂我呢？再抱一个啊！爆头哈！又冒又黄，喜欢的老铁可以给我个小红心，点点小红心啊！今天来两个爆辣版的爆头，有大米，有黄有沫有大米。好久没有给大家爆一个酱香的爆头了啊！今天来了，看一下有没有沫啊！哇塞，有沫有黄。哇，我先爆完这个头看看这个有没有沫啊？
哇，猪爆。这个也有，哇，来个腿儿，最好吃的还是腿啊。